大家好，我是天元，今天要做柠檬奶白鱼汤，这是我私房的做法，它会让你品尝到鱼肉原汁原味的鲜美。材料极其简单，首先要选新鲜的鱼，一般呢是冰鲜的海鱼就可以，我这个是海青斑，那你可以选海鲈鱼或者活的淡水鱼，鱼肉的味道都很鲜美。煎锅烧热，加油，把鱼放进去煎，煎的时候呢，加上锅盖，油烟就不会太大。一面煎到金黄，再翻一面，把另外一面也煎到金黄，然后往里面加开水。这个就是煮出奶白鱼汤的秘诀。同时呢，还要开大火，让锅里的汤不停地翻滚。几分钟以后，你就可以看到奶白的汤出来了。这时候鱼肉会不停地释放出鲜味，鱼汤的味道会越来越好，越来越浓。那这个时候我要去准备一些配菜，就是用白萝卜丝，它与这个鱼汤呢是非常好的搭配。轻轻地把萝卜丝拨到汤里面去，不要破坏鱼肉的完整，加盖煮软它，这时候开中火就可以。之后摆上柠檬片，我这里用了半个大的黄柠檬，把它切成四五片，继续再煮几分钟，柠檬的味道释放在汤里，鱼汤没有了腥味，而且越发的鲜美。这个时候我们只要盐调味就够了，盐可以多加一些，其他的调味料都是多余的。这时候的鱼汤清鲜酸爽，你可能还会尝到柠檬皮一点点的苦味，但是我觉得这个恰到好处，它让鱼腥味淡然无存，变得很清香。再尝一尝这个萝卜丝，它吸收了鱼汤浓郁的味道，非常的好吃。再看看这个鱼肉，在柠檬酸的作用下，肉质一直会保持鲜嫩，你再炖煮长一些时间也不会柴。用最简单的调味料煮出鲜美的味道，这是田园认为最佳的烹调方式，大家不妨试一下。谢谢你的收看，喜欢记得给田园点个赞，有问题可以留言，我会尽快回复。我们下次再见。